不要沾染，是不是？对。要喝就他妈喝的爽，但是不要闹事。就是对，闹事就是狂人。对，不要闹事。什么吃饭呀？喝酒闹事就是狂人。那是，是这个想法。不是，这个。哦。喝酒不要闹事。你看我一个闹事，我哎也有闹事。好，慢慢谢谢谢谢。我主要今天我要谢谢你们，你爸爸对我的照顾，真的，那都没有混饭吃不容易，真的，都是小生意。